水晶瓶也可以，其实。全军出击！一级龙不耗蓝，但是我们还是得组 Q。先学个一技能，给你个大嘴巴子，一下，两下，三下，四下，五下，六下，七下，八下，十。我的天使前期也是很猛的，这天使一级很猛的，你要是这样跟我们玩肯定是不太行。扎，你还以为我只是一个无害的微风吗？耶，先来个皮海，再来个攻速。倒点水。康特成功啊！依然还是奥恩上单，我们康特成功了。打个眼儿，抽一下，吃个药，蓝枪在右边啊，小心点儿。这补刀稍微有点瑕疵啊！哎，这都能创起来，我真是没想到啊！我们赶紧闪现，这不闪可不行，抠一下。假装走了，其实不严，看他推不推线啊。在这待着来放，对，扣你一下。一收兵，哎呀，虚区有点低。讲个笑话，蓝枪越塔。没完没了。到底要干嘛？你再撞上来，来点一，哎，有点痛啊。我们升了，
呀，回家了，有点无敌了啊！这波没死，可是有点无敌了。来个大棒子，带一瓶药应该就行。不过这天使这英雄确实有点缺蓝，我发现。想要给星系带来和平吗？别犯法。一下，两下，三下，四下，五下，叠个被动啊！石头营咱就不掐了。嗨，嗨 ，Q， 哈巴溜。奥恩还挺猖狂，我一看 ，A Q， 我一远程英雄，你给我狂什么？我拍，我 Q， 拍 W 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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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唰，唰，唰 ，Q。抽一下，我先吃塔皮。上来，来，刷刷，跑了，我抠一下。没出道，可惜。死！干哈呢？玩呢？这波勾引他一下啊，勾一下走呗，刷刷刷，哎，先插个眼啊，刷，给大招降落。加血，哎我靠，这都能死啊！万没想到，哎，再来个黑暗封印。凯旋回的有点少，我没点凯旋，我点的气定神闲，这英雄不能点凯旋，蓝不够用，得带水晶瓶。要不然这蓝确实不够用。掐个小石头人，
哪去了这奥恩？他在干嘛？他为啥要大你啊？没事，别怕，我在旁边呢。刷刷刷，往前追来，刷不是，给我送蓝 buff 是吧？直接扛住，别着急啊，要塔先没。哎，你这 Q 一下，刷刷吃药那个 W 加速。抽一下鳄鱼走了，这鳄鱼可没来呀、啊、W 这鳄鱼那个笨逼抽给大先走一走。哎呀，这又闪现老鳄鱼，我来个美甲窃魂卷，十一级了，有点无敌。算了，不买药了，眼儿也不要了，其实不要了，这么地儿吧。刚才的鳄鱼没闪现，我把这蓝枪都杀了，或者我们能跑。看来我们得去杀一杀这鳄鱼了啊！有点过分，这鳄鱼。来给个加血。哎一下，刷刷。就这么个玩儿了，皇家太空军对敌作为零容忍，把他二塔给他拆了。打不了，刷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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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刷，好了，不就是个鳄鱼吗？让他来来。不太行啊，这鳄鱼有点害怕，打人有点疼，这鳄鱼。不打了，溜了，兄弟。我也来个这个看看吧。下路怎么样？下路也很顺。我发现今天的队友好像有点厉害啊，都是比较顺的。往前来，我马上到，加个血，唰，谁死了？这蓝枪怎么回事？这蓝枪怎么回事？打不了天神下凡，唰唰。闪现刷刷刷 Q 刷刷刷刷刷刷，没有人头呢怎么？看看蓝 buff 有没有啊？
哎，这蓝枪怎么回事？刷刷刷！我给你个嘴巴！W 一开，刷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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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Q 刷啊，不太合适，跟他换了，我出个帽子，天使的慈悲吗？对于恶人，我们没有慈悲可言。啊！先就打个蓝。只不过我的25层杀戒是不是没了？其实可以出个九头蛇呀，这样不就有全能吸血了吗？哎，红 buff 没有。走下路呀，有红，给个 W， 哎呀好抠，往前冲没事，我搁这里刷刷刷刷刷哎呀，老奥恩往泉水里边闪，靠！我的 E 没拍出来，一拍出来应该能打死。我赌五毛，这波滑板还应该是死了，送了全队1/3的人头，你会算数不？14×4等于多少？1/3。明明是3.5。呀，这小炮怎么回事？这是基地爆炸了吗？啊，峡谷先锋把基地拆了，这个位置还躺了2个人。